26号跟印度的那个 MOU 已经换约完成，那我们后续程序要怎么走？对，我们在26号接到外交部的文哈，就说双方已经换文完毕。那接下来我们按照那个条约缔结法12条的规定，会在30天内哈，我们会报行政院备查，好，然后之后送立法院来查照，好，那也让各界周知，因为包括人数啦、行业啦、哈、来源地区、语文条件，还有哦这个可能技能等等，这个都会是大家都会讨论。不过我们都就是尊重它多元文化，主要它符合哈、印度的移工符合我们的这个相关的需求，我们都欢迎。我们的规划是小规模哈、一开始小规模的示范。然后后续看整个的示范的状况再来后展开。肤色的那个问题，因为大家还是在吵说这个好像讲话是可能有点失言的问题。这个部分我想我昨天也在立法院总咨询的时候我也说得很清楚哈、我一定要郑重的在这边说明哈、绝对哈、我们没有任何歧视的意思。其实对印度移工的素质跟工作能力的表现我们都是非常肯定，那我们也希望说让我们的国人能够了解，然后让双方的一个劳务合作能够顺利。好，那当然那一天的一个皮肤相近的说法哈、我也认为说这个或许因为用语上不是太精准哦，那有造成外界的误解哦，那当然也有一些纷扰，那在这边我也自己深切检讨哈、那也造成了误解跟纷扰，我也致歉了哈。